家好，我是来自东北的汤木猛，大家和我一起来唠点东北嗑吧。在东北有一种白痴叫养了二症，有一种反复叫秃了反账，有一种发火叫急眼，有一种直爽叫敞亮，有一种痒叫刺挠。在东北有一种喜欢叫歇罕，有一种讨厌叫膈应，有一种丑叫磕碜，有一种美叫带劲儿，有一种回答叫嗯呐。在东北有一种不耐烦叫滚犊子，有一种傻叫虎了吧唧，有一种脑残叫山炮，有一种可能叫背不住，有一种不可能叫够呛。在东北有一种另类叫隔路，有一种脏叫埋汰，有一种闲侃叫扯犊子，有一种聊天叫唠嗑，有一种开始叫原先。在东北有一种不着急叫赶趟，有一种唠叨叫磨叽，有一种错误叫岔劈，有一种显摆叫嘚瑟，有一种舒服叫得劲儿。在东北有一种能耐叫尿性，有一种口吃叫磕巴，有一种费劲叫吭哧瘪肚，有一种角落叫嘎啦，有一种地方叫那嘎的。在东北有一种农村叫屯子，有一种挑逗叫聊扯，有一种坚强叫皮实，有一种赶紧叫沙楞的，有一种寻找叫撒嘛。在东北有一种口水叫哈喇子，有一种耍赖叫放挺，有一种摔倒叫卡砖了，有一种受伤叫秃了皮，有一种发愣叫卖单。在东北有一种醉酒叫五迷三道，有一种逛街叫上街，有一种人叫欠灯，有一种拒绝叫别人，有一种泥泞叫洗弄。在东北有一种麻利叫骑了咔嚓，有一种崎岖叫急了拐弯，有一种无聊叫无稽六兽，有一种心烦叫闹挺。